马可，你这样有点猥琐哎！你老是跟在菠萝后面干嘛？你又想骑它呀？啊？它是小公鸟，你不能骑它，听见没有？你们两个都是小公鸟。你敲我也没用，马可，你要自己去争取，知道吧？嗯。他不喜欢你，算了，没事，你自己站一下吧啊。